数以万计的橡子被啄木鸟囤积在枯木里面，人们称呼它们为小丑啄木鸟或橡树啄木鸟。橡子约占啄木鸟全年饮食的一半，在冬季非常重要。它们会组成小群体，齐心协力收集橡子，同时共同守卫，保护宝藏免遭小偷的光顾。所有成员都花费大量时间来储存橡子。一棵树上可能有多达5万个洞，每个洞在秋天都会装满一颗橡子。啄木鸟在啄木时，通过一系列独特的生理结构和行为策略，确保其头部和脑部不受损伤。啄木鸟的头骨特别坚硬且厚实，能够有效地减少冲击力对脑部的直接影响。颈部肌肉非常发达，当它们啄击树木时，这些肌肉会起到缓冲和支撑作用，稳定头部。它们能够准确地找到树木的脆弱部位进行啄击，能够减轻冲击力的传递，并且啄击位置也会不断变化，从而避免了一个点一直受力。啄木鸟的舌头非常长且具有韧性，它能够绕过头骨一圈。这种结构使得舌头在啄击时起到了减震器的作用，进一步保护了啄木鸟的大脑。不同于其他鸟类站立在树枝上，啄木鸟是攀援在直立的树干上的。它们的脚稍短，具有4指，其中2指向前，2指向后。尾羽的羽轴硬而富有弹性，可以在啄木时支撑身体。